灵钢琴。这个是我的钢琴。怎么样，我弹得好听吧？小老鼠来听我弹钢琴了，小松鼠也来听我弹钢琴了。长尾山雀、小兔子，还有小狸猫，大家全都来听我弹钢琴了。咦，大家怎么了？小老鼠跑回来了，我也要弹。小松鼠跑回来了，我也要弹。小兔子和小狸猫也跑回来了。长尾山雀和小青蛙也回来了。还有小鼹鼠也从地底钻出来了。欢乐的大森林音乐会开始咯！哗，掌声响彻了大森林。